Hello， 大家好，我是 Laura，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这个视频呢，是想和大家分享一下怎么安装洗碗机。因为我们这个是个老房子，很多家用电器都已经需要换了。前段时间买了冰箱，还有洗衣机，安装起来都还挺简单的。但是呢，这次这个洗碗机安装起来会比较复杂，所以呢，就说拍一个视频，然后和大家分享一下。好了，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怎么安装吧。这个model 呢是 Bosch 的，这个型号呢是Silence Plus 48 dBA。先给大家一个综合的介绍，就是先看看那个我们厨房下面那个管道哈，有主要的几个口子。这边那口子是进水口，也就是说从这个地方水管，然后连到那个洗碗机里面的那个进水口。待会我给大家看一下是哪个口子。然后这个呢是从洗碗机里面洗出来之后的那个废水，然后从这个管子里面进去，然后流到那个下水道里面去。我们家这个呢有点漏，到时候但这个不是问题，到时候一连起来之后它就没有问题了。好，我们给大家看一下后面，先把它打下来，给大家看一下。刚刚那边有一个进水口，一个出水口。然后呢，这个就是那个洗碗机的进水口。这个进水口呢，它有一个过滤的。这个设计呢，跟很多洗衣机的那个设计其实是一样的。如果去观察的话，然后下面这个管子，也就是在那个洗碗机的后面，这个是出水管。有了进水管、出水管，然后呢，这个洗碗机还有另外一个就是要连电源。洗碗机的那个电源线呢，跟一般的那个电器不一样。一般电器的电源线就直接是可以从电器本出来的一根线，然后直接就是用这种3头的那个插头直接插到电源上就可以了。但是它洗碗机的这个电源线呢，它是需要另外一头是这种3线的那个接头，它分别连着3根线。最右边的是那个G， 也就是 ground， 就是地线，中间是那个零线，就是 neutral。然后最左边那个是火线，我不知道它为什么标成 L 了，一般都是就是火线的 hotline。一个这样3头的电源线接这个洗碗机的那个电源。如果你家是有一个旧的那个洗碗机的话，你应该是可以从那个旧的洗碗机上可以把它拆下来。我家里的情况是当时不太清楚那个旧的电源线跟着旧的那个洗碗机呢就丢掉了。我们需要几个工具就是一个那种平头的screwdriver， 还有这个是一个4角的那个 screwdriver， 这个英文好像叫 Phillips screwdriver， 这个叫 slotted 的screwdriver。这个呢也许用得到，不一定必须要。还有一个就是一个这样的，就是可以卡住这个电源线的一个东西，英文我都不记得叫什么了。反正可以在 Home Depot 可以买得到，你照着这个样子去买。刚才说的那样，我们其实就要连3个地方：电源、进水、出水。现在呢，我是把整个那个洗碗机呢是一个放倒的，便于安装。第一步呢，我们先安装那个电源线。然后呢，第一个事情呢，就是先把这个固定的这个东西呢先装上去。然后从这个孔里面这样穿出来，然后呢这2个有螺丝的地方呢朝外，这样的话待会儿你就可以把它固定住。稍微这个2个螺丝呢先往外松一点，因为这样便于那个电源线从里面穿插过去。这样的话就留了一个足够大的那个一个孔，然后先把它放上去。然后这一个圈呢，就是可以把它固定住。可以用老虎钳呢稍微给它加固一下。或者别的钳子也可以。
好，这样的话它就固定住了。然后就把3线的那一头呢，从里面穿插过来，不需要把它穿插的太深，只要能够让这3个线头呢能够连着这个洗碗机的这个3个头就可以了。比如这个黑色的是那个火线，我们就穿插过去。插的头的话，然后我们就用那个4角的这个screwdriver 给它固定住。可以稍微往外拔一拔，它只要固定住就可以了。然后这个白色的呢是零线，插进去，然后 screwdriver 摁住。地线。再检查一遍，这样就好了。这样的话，火线、零线和地线就安装好了。然后这样的话，我们需要把这个电源线给它固定住。固定住的话，就是我们先大概固定好一个要留多少空间在里面。基本上我现在就是让它出一个小头就可以了，因为待会你上面还有一个盖子需要把它盖住。你选好了那个长度之后呢，就在下面把那个螺丝拧紧。2个螺丝。对，2个螺丝都拧紧。可以稍微试一下它是不是能够松动，你这样的话它就基本上跟这个盒子固定在一起了，这样就可以了。好，最后呢就是要把这个电源盒子的那盖子给它盖上。然后左边有个孔，可以打一个螺丝进去。它这个有点没有合得很好，但是并不妨碍。OK， 这样的话，电源的这一端就装好了。然后呢，你需要注意的就是要把这个电源线从这个洗碗机的下面给它这样绕过去，因为最终呢，电源的那一头，这个插电源的这一头，还是要连到那个你家里面那个墙上那个电源线，所以要从这个洗碗机的那个下面这样穿过去，然后最后插电源，这样就完成了第一步。现在我们做第二步，就装那个进水管这个时候我们在买洗碗机同时的时候买了一个配件。其实也不一定是说一定要在那个同一个商家买，这种进水管、出水管其实很常见，可以觉得比较适合的牌子，或者是价格合适的。它其实就很简单，就是这样一根水管，它这边有一个像烟斗一样的东西，其实它里面就是一个橡皮圈，这边我已经把它连接好了。它来的时候这2个是分开的，我现在已经把它装好了。这一头是连接洗碗机的进水管，另外一头是类似的，连接下水道的另外一头。如果你要自己买的话，就是有2点最重要，一个是水管的那个宽度，另外一个是水管的长度。因为它需要能够跟洗碗机的进水口尽量够匹配，另外一个它需要穿过这个洗碗机的底部连接到下水道，所以这个长度也很重要。太短肯定不行，太长的话也 OK， 但是尽量适中。这个我已经连接好了，就是这一头呢一定要固定住。连接的时候呢，有一个很重要的细节需要注意，
就是这个是洗碗机的底部。待会儿我把它扶起来之后呢，就是和地面平行了。然后因为这个水管要连接到下水道的那个进水管，所以那样的话我们不能够把这个口子垂直这样装这样的话装就可能会压到那个水管。最好的办法呢，就是让这个水管跟这个洗碗机的底部平行。这样的话，等把洗碗机正过来之后呢，就不会压到这个水管。还有一个重要的细节，就是这个地方安装的时候一定要确保它能够合得比较紧，要不然的话就有可能会发生漏水的情况。这样的话，它就拧紧了之后就装好了你看这个进水的地方是跟着这个跟这个洗碗机的下面是平行的。这样的话，我可以把这个水管从洗碗机的底部给它放过去。等到我待会儿把它扶起来之后，它这个水管就不会被压到。然后那一头的话，就可以直接跟下水道那个进水管直接连起来。另外一个地方呢，就是这个地方不要太紧了，可以拿一个工具什么的给它加固一下，但是因为这个东西是塑料的，而这个是金属的，如果是把它弄太紧的话，可能会损坏这个进水管。所以呢，我就是推荐就是直接用力像比如男生力气稍微大一点，就是直接用手给它加固就好了。如果你觉得不放心的话，可以用工具稍微给它加固一下。好，这样的话，洗碗机的进水管这一头就连好了。已经把把这个进水管的这一部分呢，已经放到那个水管下面了。这样的话，我就可以把这个洗碗机给它扶起来，可以连接洗碗机的出水的那个那一端。现在我已经把这个洗碗机扶起来了。你看，我做完第一步和第二步之后呢，这个电源线从洗碗机的下面穿过来了，这边这个水管也从洗碗机的下面穿过来了。另外的话，就取决于你家的电源插头和下水道的方向在哪边。像我家的情况呢，是在右手边，这样的话我就让电源线和进水管都是朝着这个方向。等我把洗碗机正过来之后呢，直接就可以比较方便的连到它应该到的位置。现在的话就是要连出水口，出水口在洗碗机的那头是一个这样的90度弯管。同样的话，跟刚才连进水管的时候需要注意一点的地方就是方向很重要，就是要看同样的取决于你的那个下水道的方向。像我这是在右手边，所以这样的话我可以出水口呢就是往这边放，这样的话水出来之后就直接就往那个下水道方向走了。我是另外单独再买了一个这样的那个clamp， 就是相当于是一个可以把它固定住的一个工具。它厂家来的那个呢不太好用，被我用钳子给钳坏了。我觉得这个的话就是简单而且非常的容易安装。这样的话，你就先把它套在那个管子里面。买这个的东西的时候呢，就是注意它的尺寸，只能套进去，不要太大，也不能太小，差不多比它稍微刚大一点的就正好。然后这样的话，我把它按进去。这样固定好之后呢，把钳子把它钳住就好了。这个相当于是个钳子，然后你上面有一个螺丝，直接用那个扁平螺丝直接把它固定住就好了。我们现在就是完成了3步，就是一个出水管，出水管就是一定要注意它出水的方向。第二的话就是这个进水管的那个方向是跟地面是平行的。第三的话，当然这个电源的话现在已经看不到了，被这个盖子盖上了。现在的话就是洗碗机给它位置给它摆正。好了，那个下面下水道就直接可以推进去了。
现在的话就是把这个水管已经从那边穿过来了，然后就直接连到那个下水道的那个进水管就可以了。可以用工具把它固定住。我现在先把它连上。待会儿呢，可以拿工具把这个地方连接口地方给它加固。另外呢，就是要连这个出水管，这根连接管呢是我们家之前的那个洗碗机留下来的，正好呢可以跟这个出水管的那个管子呢相匹配。其实也很简单，就直接把它连上去就好了。但是连上之前呢，我还是需要一个那个加固的。之前呢，先把那个固定的放上去，然后就可以直接连上去了。好，电源线已经连上了，然后可以试一下看。好了，以上就是安装的所有的步骤了。如果有和我们家的洗碗机是同一个牌子、同样的型号的，那安装方法应该是一样的，因为我们这个已经用了1个礼拜了，没有发生过什么问题。所以呢，这个视频可以给大家做一个参考，希望能够帮助到大家。如果你们家的洗碗机是其他的不同的牌子，或者你觉得自己安装会比较麻烦的话，那也可以请个师傅来家里帮你。好啦，这就是今天这个视频的所有的内容了，谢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个视频再见，拜拜。